许多人在犯错之后，首先会感到悔恨，想想如果自己当时做出了不同的选择，世界是否会呈现不同的面貌。现实中并没有让人挽回过去的魔法药水，如果有机会重来，大多数人相信自己会做得更加完美。但您可能不知道，在您做出错误决定之前，您高维度的另一个自我可能会以各种方式提示您三思而后行。这个来自未来的您是不可见的，但它会通过梦境、直觉，甚至在错误发生前的莫名不安来提醒您。在深入探讨这个问题之前，让我们先理解什么是直觉。许多人都有过这样的体验，到达一个陌生的地方却感到异常熟悉，尽管无法回忆起何时见过，或是遇到某人感觉曾经相识，但询问后得知并不认识。有些人在面临危险时能够迅速做出正确的判断，从而逃过一劫。我相信几乎每个人都有过类似的经历。那么问题出现了，是什么原因造成了我们这种感觉呢？这种感觉被称为神秘的人类第六感。人的感官包括听觉、视觉、嗅觉、触觉和味觉这5种。然而在19世纪末期，有一位著名心理学家提出，人类除了这5种感官外，还存在一种预知的能力。这种能够预知未来和感应环境的能力被称作第六感。自从这个概念被提出以来，它一直是心理学界和科学界争论不休的话题。那么它真的存在吗？我们能否验证这一点？如果它并不存在，那么为什么有那么多人都经历了这种现象？这是一种被广泛认知却未被认真对待的感觉。从笔者的角度来看，人类是自然中最为精致的存在，即具有意识和灵魂的主宰者。人类在灵性层面上一定具有对事物磁场的感知能力，就像当你进入一个环境，周围的一草一木都让你感到异常熟悉，这正是你的灵体与环境磁场相互感应的结果。这种感知是通过某种物质刺激大脑的记忆区域，从而让人产生强烈的熟悉感。然而事实真的如此吗？或者这只是我们对现象的肤浅解读？这就引出了一个疑问，既然人的灵性层次能够感知到周围的事物和未知的变化，那么人类本质上是一种意识层次的存在，身体仅仅是意识的容器，死亡的概念就不存在了。死亡仅仅是肉体的消失，但灵魂依旧回到了它所属的那个世界，那可能是一个更高频和高维度的存在。人的身体终将逝去，如同果实从生长到成熟，最终落地，种子始终不变。人体的消亡不过是灵魂的种子摆脱了肉体的限制，前往更高维度的世界。因此，死亡其实是另一种形式的新生。在新生之前，我们会回顾肉体的短暂一生。人的肉体消亡后，灵魂会进入一个被称为宇宙本源意识的巨大意识体中，在此进行一生的回顾，就像放电影一样，从小时候的嬉戏到年老体衰，在医院里的痛苦经历，
所有的痛苦和快乐都会在这一刻释放。有趣的是，此刻的灵魂会以参与者的身份回到人生中某些重要的决策时刻。大多数人会选择在做出错误决策之前，但灵魂与三维空间的肉体是不兼容的。你看不到自己的灵魂，他们也在尽力阻止你做出错误的选择。他们只能通过另一种形式的脑电波影响你，那就是第六感。如果接下来的话对你有所帮助的话，请在离开前按个赞给我响应，在评论区留下相信自己直觉和第六感。灵魂会极力促使你产生质疑，直到将你从赌徒心态中拉回来。有研究显示，当人们在做出人生的某个错误决策之前，大多数人的大脑中第六感预知功能非常强烈。有些人甚至意识到做出错误决策的代价，但往往是赌徒心态在作祟。这个第六感就是来自另一个时空的你，此刻回到这件事情的时空，极力阻止你的行为。除了第六感之外，来自未来深空的你还会在梦境中对你进行劝解，但此刻它不会以你的形态出现，而是以另一种身份或声音在你的梦境中出现。因为你在做梦的时候，也是灵魂极力活跃的时刻。此刻未来时空的自己突然出现，会导致两个你自己的灵魂出现，这是违背宇宙规律的。因此，来自未来的你只能在梦境中引导你，阻止你做出错误决策。泰坦尼克号是一个典型的例子。在出发前，有几位旅客梦见了泰坦尼克号沉没的画面，其中一些人认为这是不祥的预兆，立刻取消了行程。最终的结果证明，他们的选择是正确的。这是否意味着这些人原本注定要在泰坦尼克号事故中丧生？但是他们的灵魂不甘心，于是将泰坦尼克号沉没的记忆碎片以梦境的形式植入他们的脑海呢？这是完全有可能的。此刻灵魂的提示就像是他们自己的后悔药。这种强烈的体验感只有经历过事情的人才能提供给你。这也验证了宇宙时空、多维空间和平行宇宙的存在。在电影《星际穿越》中，男主角被困在高维时空时，他看到了过去的自己和女儿。在女儿即将做出错误决策之前，他竭尽全力通过各种方式让女儿阻止自己离开。这非常形象地展现了今天我要讨论的主题：能够拯救你的只有你自己，只不过这个你来自高维的你。每个人都是本自具足的，只是有时连接高维的通道被堵塞了。我们大脑的功能原本是连接高维的管道，就像心脏连接各个脏腑器官的血管。三高物质形成的粥样斑块容易导致血管堵塞。那么是什么导致了高低维之间管道的堵塞，让我们失去了与高维的连接呢？那就是头脑里一天到晚喋喋不休的杂念。吃饭时想着工作没完成，担心别人背后说坏话，到了晚上还愤愤不平，难以入睡。热恋中突然对方没了消息，自己变得焦虑不安。
感觉没有对方就失去了一切等等。我们要活出本自具足的状态，实际上就是让高维信息掌控我们的人生。我们的人生有2套反应系统，一套是我们在3维世界中经历、不断学习成长所得到的思维认知，这些认知会存储在我们头脑里，像程序一样，成为一套自动化反应模式。这套模式以贪婪心、嗔恨心、恐惧心、傲慢心为启动点，对外在的一切人事物做出评判、分别等反应。而另一套系统则是我们与生俱来的本能，比如渴了就喝水，困了就休息，心脏的自动跳动等等。我们无时无刻都在运行这套系统，只是因为它太自然了，让我们认为理所当然。然而，恰恰是这个自然，却是我们与生俱来最大的智慧，是我们本来自带的源代码。开悟觉醒就是重新激发这套系统，让本能成为我们生活的常态。只要我们时刻让身心保持心静如水的状态，就能在定境中直接下载高维信息，并让这些高维信息与智慧，也就是你的直觉、灵感、第六感、良知等，与我们的身心灵高度合一于当下，那么就能解决我们生命中的一切困惑，生活中的一切困难。此时你将无所作为，你唯一能做的，只是允许、接纳、感恩、知行合一，如此而行。你若知足常乐，便会本质具足，真正回归本源，随时随地都能连接高维能量，让全身充满活力，头脑保持空灵状态。现在的宇宙能量非常强大，也是净化与清理的最佳时机，完全进入合一状态。这种感觉无法用语言表达，内在的喜悦，一股强大的能量穿越每个细胞，扩散到整个房间，一直往外扩散。最直接的方法必须从觉知开始，没有觉知的过程，永远迷惑在红尘中，不能摆脱外在的束缚。每个人的头脑非常强大，需要不断的有意识的觉知，不断的从外在拉回内在。如果没有觉知，就跟着外在的人事物走，迷失了方向，自己还没有觉察到，能量就不会提升，因为灵魂被封印包裹着，需要觉知来破除封印。例如，当你感到愤怒时，要觉察自己的愤怒，思考为什么你会愤怒，清楚地认识到，引发你愤怒的人事物都是为你而来。这个愤怒的出现，只有看到了才能被清理。如果没有外在的因缘，你如何消耗掉？它深藏在你的内在，通过觉察这个背后的真相，就像身体生病一样，先有不舒服的感觉，才会到医院做检查。这个不舒服就是在告诉我们，体内某个地方出了问题，通过治疗就会康复。我们灵魂上的这些封印，就是要通过外在的人事物来提醒我们。我们越是抗拒、不接纳的，就越容易出现。通常自己最亲近的人会扮演这样的角色，
因为他们是自己最在乎的人，也是缘分最深，才能走在一起。当我们的内心被触碰到时，就需要和解与疗愈。通过让你愤怒的人触碰到了你内在的伤痛，需要进行疗愈和解。觉察就是清理，觉察力变强，头脑就会变弱，这样才能拿回内在的力量。在觉知的同时，要做利益众生的事，有了德能，才能连接高维能量。这个过程会有一些考验，那就是因果，也是心灵清理的一个过程。通过经历各种事情，我们才能锻炼出一颗强大的内心。当能量不足时，内心进化的过程可能会比较漫长，但随着不断的觉知与进化，心灵会变得更加纯洁，能量也会提升，觉知和进化的时间随之缩短。在这个过程中，能量场的改变会导致周围环境的变化，进而改变命运。完全的放下，心无挂碍，内心没有负担与束缚，不受外部环境的影响，就能活出光与爱。那么，到底如何打通高维呢？有没有打通高维的具体方法呢？答案是肯定的。在我们的认知中，经常听到五官六觉这个词。五官也就是我们的眼、耳、鼻、舌、身。大家觉得五官是属于我们身体的察觉信息系统，还是信息的判断系统呢？有人说眼见为实，那么我们的五官就应该是一个判断系统。但是也有人持不同意见，他们认为五官是我们人类感知世界、接触世界的一套信息系统。还有人认为两者都对，五官既是信息察觉系统，同时也是处理信息后的判断系统。其实这个问题并没有那么复杂，我举个例子，大家就明白了。大家都知道雷达，如果在雷达的监测范围内发现了一架飞机，我们都知道这是雷达做出的发现。雷达本身是一种发现系统，因为它本身不具备判断力。我们的五官也是同样的道理。我们看到一个人，听到一个声音，尝到或闻到某种味道，这些都是我们通过五官感受到的。这些动作背后说明我们的五官是一种发现系统。但现在肯定有人会问，你看到一个人是男是女，听到一个声音是近是远，尝到一种味道是酸是辣，这些不都是需要判断之后才能得出结论吗？那五官不也是判断系统？实际上，我们五官所看见、听见、闻到之后的具体判断，是大脑在运作，然后大脑根据我们五官反馈给它的信息，得出来的结论：这个人是个男的，这个声音距离我们很远，这个东西是甜的。我们所看见的、听到的、闻到的只是一个表象的数据，所以五官的作用，也就是在帮人类处理信息的第一步，收集这些表面数据和现象。所以我们的五官只是一个没有脑子的数据收集器。我们常说的眼见为实也不一定就是正确的。那如果连我们的五官都靠不住，那我们还能靠什么？
这个时候，我们就要靠藏在五官后面的那个六觉。我们古人把这个叫做意，也就是我们经常听到的直觉，也叫做第六感。可是当我们讲到直觉的时候，往往给人的感觉是不怎么靠谱。直觉这种东西很虚无缥缈，因为我们过去都是看数据的，拿证据说话的，现在怎么可能按照直觉来做事呢？但是大家还是要慢慢的把我们自身拥有的直觉给用起来，不光要用起来，还要用得好。直觉就是我们自身的一套判断系统。什么是判断系统？我们刚刚所举的例子，当我们从雷达里面发现有一架飞机进入了监测领域，这个时候只是雷达的一个发现动作，这个是没有任何判断的。那怎么样才是进入判断呢？比如这架飞机究竟是往哪个方向飞？它本来的时速是多少？现在突然速度慢下来了，它究竟要干什么？它这一系列动作的改变，会不会与我们最近的某一单情报给对应上？经过判断之后得知，原来这架飞机就是情报上所讲的，飞来这里进行演练的。这就是我们所讲的判断系统。首先是发现系统，发现了一架飞机，飞机飞的方向，飞机的速度变化，这些都是表面上发现的数据。然后我们再从最近的情报上的数据，把这两者的数据给结合起来，最终判断得出这架飞机是来此的目的。而我们人类也正是依靠直觉来对所有数据进行一个判断。直觉本身就是我们的一套判断系统，它就是主动方向判断和洞察的。通常方向感很强，判断力很好，洞察力很强的人都是聪明人的标配。那这些能力就正好来自我们的直觉。直觉就是我们过去的经历、经验、阅历、眼界、视角和位置综合而来的条件反射。当我们突然遇到一件事情时，头脑里第一时间蹦出来的那种第一直觉，它来自于我们过去的所有累积形成的一种条件反射。这么直接的能力，我们为什么不用呢？难道每件事情都要去靠证据数据，相信眼见为实，纠结这些表面现象吗？告诉大家一个真相，往往洞察能力强的人都有一个显著的特点，就是他们坚定地相信五官或知道的表象世界的反面。比如大家都认为面前这个人是个好人，但在洞察力强的人眼中，他们不会第一时间就把这个人设定为好人，他们首先会通过五官去收集关于这个人的各种信息，再根据自己的直觉去整合信息，从而判断这个人究竟是不是面善心恶。所以洞察力强的人不会单纯凭借五官得来的信息去信奉所谓的眼见为实，更多的是靠直觉去感受事情和人，其实也就是靠直觉去感应对方的能量场。直觉就是跨越信息壁垒的唯一方法。直觉实际上就是一种洞察力。我们的直觉有两种，一种是突发的，大多数是根据我们过去的经验产生的；另一种就是我们自发去做连接产生的直觉。
第二种需要我们在一个安静的环境下，或者我们睡眠的时候，或者是安静地坐在沙发上，不被外界环境打扰的环境下，把眼睛闭上，心里默念你要思考的事情，但是要以一种空白的立场去默念你要的那件事，也就是把自己抽离开这件事，不要和心中这件事情的得失利弊、好与坏绑定一起，然后静静地以一个旁观者的身份去看这件事的发展规律。这个时候连通起来的直觉是非常准，能量也是非常强的。按这样的方法去实操，保持这种状态下的感觉，久而久之，我们也就可以不用每次都得找个静谧的环境来连通直觉。遇到事情的时候，就可以像第一种说的那样，可以随时蹦出来的条件反射，也就是链接高维的第六感。天地之间的万事万物都有自己的生命能量场，从低频率往高频率去，扬升的过程就是一个提升自我生命能量场的过程。修行实际上就是这样一种方向，通过各种方式去理解那些我们原本不明白的事情，这就是一种开智的过程。这种开智在大多数情况下一定是源于心情的本身，那是自然而有的东西。慧根的这个根就是根源性，也可以理解为来自根源性的链接，而这个根源性的来源就是我们修行最终要回归到的那个本源，那个属于源头最初的自己。我们见天地，见万物，见到自己，然后见到自己和自己的关系，见到自己和万物的关系，见到自己和天地的关系。这种见有物质层面，也有精神层面。物质层面以肉眼可见为参考界限，能看到的都是精神层面，往往就是神性的领域。所以我们理解了这一层关系，就会明白以神去通天地万物，这是智慧的高度，自然也是我们这个时代的修行人不可或缺的方向。我们如果有这样的能力去链接自己，就会感受到自己身上的很多因缘为什么而来，去链接别人，就会知道这个人当下的生命能量场里面的某些状态，也可以理解为以神通或者链接他人，甚至在一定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链接到宇宙天地之间，去解读出来宇宙天地之间许多东西的真相。道法源于自然，自然之法的运转虽有其规律性，但是这种规律也有自己的变化性和生命性。然而回归的本质一定是相通的，只是在回归的过程中，每个人心信念的选择和取用的手段方式不一样，自然衍生出来现在很多的不一样的派系。道的演化在目前已经进入了一个不断分裂和分裂细化的过程，在这种繁琐的变化之中找到真正有用的东西，往往需要依靠自己心情的选择，以我自己本身的因缘作为参考。我常用的参考标准就是看自己内心是否升起来一种力量，这是一种可以包容宇宙万物的力量，一种可以接受一切因缘无常的力量，一种可以让自己内心思路
越来越清晰。自己走完这一生，最终会回归何处的力量，这种力量还会让我们自然而然地升起智慧，见到不一样的天地，自然而然地洞悉宇宙万物轮转的真相，自然而然地具足和回归我们本就具足的一切能力和手段。我们有了这样的力量，再回想我们所经历过的那一切，因缘显现时，就自然会真实地接受和明白到底这一切因何而有。生而为人本身就是一场历练和修行，生活里面各有各的因缘，各有各的苦，这是一种人世常态，并不是我们某一个人的专属。而链接站在修行的角度看，就是我们的内心常常和谁连接，那么得到的必然就是谁的气场和力量，入的自然就是谁的境界。我们常常和一个人连接，那么我们得到的就是这个人的道。我们常常和这一方天地连接，那么我们得到的就是这一方天地之道。我们常常和更大的宇宙万物去连接，那么得到的必然就是更大的宇宙万物之道。